当我希望他在家陪我，对吧？慢走啊！假装发错消息给他。谁呀？你要来啊？没谁，我逗你玩呢，逗你玩呢。来了，这是位女师傅啊，那个能整啊？没问题。啊，那你进来吧，进来吧。那个厕所就在那边。你先去吧。啊，对对。人呢？人呢？哎，是什么人？我看一个女的进家了，上楼了，进家了。搁厕所呢？还敢进厕所？我看是谁？哎，你好，顾客。你不让我找上门维修的吗？我不信，你俩怎么联系的呀？哦，我俩是朋友介绍的，现在生意也不好做，我接活儿也不容易。这样啊，推荐58同城，发布维修服务省时又高效，不用繁琐操作，一键发布，免费入驻，而且平台能全网推广获客，不用自己跑客源做宣传。这也太方便了。对呀，而且装修、家政、回收等也都能入驻，省钱还方便，58免费发，有时发58。你快去试试，今天不用你修了，明天我再找你。那我先走了。哎，一起走。敏感的。回来了，理解一下我对象这人吧，就是敏感啊。你该修你的啊，正好工具都没咋走呢。啊，行，这对。哎呦我的妈！行，就这么巧，你也上厕所啊？